大家好，歡迎嚟到 GK 動漫。今日要講嘅話題係東京出現咗最新嘅觀光玩法。日本首創雙層迴轉壽司巴士，今年10月新推出70分鐘任食壽司，開價1.6萬日元，約790蚊港元。觀光企業公司壽司吧與交通網絡服務公司聯手，預計於10月10日推出全球首創嘅雙層迴轉壽司巴士。乘客能在2樓露天座位一邊享用70分鐘無限供應嘅壽司，一邊就飽覽東京經典嘅地標。儘管單人體驗價高達1.6萬日元，引發部分網民直呼太貴，但具話題性，依然讓全車20個稀有座位爆紅，吸引大批旅客關注。壽司吧歷時超過2年半嘅研發，底層設有專屬嘅廚房，現場製作各種嘅壽司，再透過升降機將壽司送到上2樓嘅迴轉輸送帶，為防止行車中壽司滑落，最終就研究打造出即使巴士突然間剎車也能防止食物飛脫嘅專屬系統。巴士每日從東京站附近嘅段字橋停車場出發，行經多個知名嘅景點，讓乘客在移動中享受美景同埋美食雙重嘅體驗。自消息發出後，立即就引起大量網民喺網絡上大氣爭議，爭拗聲不斷，主要是價錢太貴，亦有人支持。日本目前僅有5架餐廳巴士在營運，而壽司巴士係唯一以迴轉壽司形式做主題，預約名額僅得20個座位，預料將搶購一空。若市場反應熱烈，未來會考慮其他旅遊城市嘅景點，例如京都啊、大阪啊等等。你哋又覺得如何？會唔會都想體驗一下？好啦，今日就講到呢度。如果喜歡呢條片，就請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歡迎喺留言區講下感受，多謝大家。